嗨，大家好，大家好。那么其实呢，我们这个身体其实很神奇的啊，这个里面有很多灵体啊，也需要很多能量。就比如说现在很多科技它无法解释的一点就是说啊，我们这个人体既然说都是我们自己的，那为什么我们无法控制自己长头发、长指甲啊，控制心跳、控制血液流通啊？这都是因为我们这个身体的特殊构造构成的。啊，为什么这个外星人小灰人这么希望啊得到我们这个人类的身体呢？是因为我们人类的身体真的是非常厉害啊，它能够集万灵于一身啊，这个在其他的这样的身体，甚至于说啊其他的动物身上可能不那么容易吧。啊，举个最直接的例子，就是说，假设说我们的人的身体是一个宝藏的话呢，那外星人小灰人的身体其实就是相当于类似于机器人了，机器人其实容纳不了多少灵体了。啊，就这个区别。那么今天呢，不讲很多理论东西，就讲干货。第一个问题，我们的人为什么控制不了自己的长头发、长指甲、心跳啊、血液流通？那是因为我们这个人的身体它是有非常的灵体在里面的，包括我们的脏器灵、五脏六腑我们的这个血液循环等等，它都有自己的主宰那个神。你可以认为主宰那个神，也可以认为灵体，它去控制这个整体的这个细胞分裂呀、长头发、长指甲呀。那我们这个人的主神，就是我们的主的意识呢，跟这些灵体之间呢，其实是一个互相配合的关系。你可以认为是一个合作的关系吧。所以的话，我们没办法去直接的去控制长指甲、长头发、细胞分裂，而是说我们跟我们这些身体的灵体进行沟通他们去控制这些东西，我们没办法控制细节的东西答案就是这个答案。那么第二个问题就是我们人为什么要睡觉答案很简单，就是因为我们的人在睡觉的时候，不光要补充我们的身体的这个物质肉体的能量，而是要补充我们身体各个灵体的能量我们在睡觉的这个时候呢，我们这个灵体就自然的去充能了，因为我们这个灵体其实在更高的维度去吸收整个宇宙的能量。那么这个能量呢，其实我们中医里面呢，包括很多这种中国传统文化里面都有，叫气气这个东西呢，其实是无形界的一个东西，它贯穿所有的这样的物质，它也是没办法进行用科学仪器去检测的，它是可以穿透任何最小的物质状态包括我们这个太阳系里面所有的这个星球都弥漫着气，每个星球都有气地球是一个生命体，它散发着气长江黄河都有这种气在无形界这个气形成出来这个无形界的形象。比如说长江就是个龙，水龙黄河也是水龙。那比如说小的池塘它有这个池塘的神山有山神，山神的话是因为它这个气散发出来之后，它因为山其实也是一个灵体嘛它灵体散发出来这种气它也是采集这个地球的整个气贯穿出来，然后呢还有宇宙这个气，所以就是说我们人间的万物全都是由气这种能量把这个大家穿起来的，我们人也需要气这种能量的这跟食物里面能量是完全不一样的那在我们晚上睡觉的时候呢，我们这个五脏六腑因为它都是灵体嘛，然后呢包括这个我们的血液循环头发呀各方面它都有自己掌控这个灵体，然后这个灵体呢在睡觉的时候，他们就在高维度，他们在跟整个灵界整个宇宙进行一个信息的互通，同时的话也采集整个宇宙的能量比如说我们中医里面包括我们中国传统文化里面，比如说11点钟要睡觉11点是胆嘛，相当于胆呢它把这个气收回来了，然后呢相当于它这个灵体自然就会调节这个胆，然后呢到1点以后呢就是肝嘛，肝可能就是慢慢自己调节，反正到比如说3点以后吧，可能就是肺这个灵体，然后它也去吸收整个宇宙的能量，给自己充能，重新这个吐纳所以你会看到晚上的时候为什么会有人很多这个生病人会咳嗽呢？因为3点钟这个肺相当于清理自己它是个灵体，它自己清理，你是无意识状态的。那包括我们的主神，我们的元神，其实也是在不断的清理自己不断的跟自己的高我跟自己的这个宇宙的本源进行互通，跟自己的群体意识沟通来上传跟下载一些信息。比如说在这一片，比如说之前有一个故事，就是这片岛上猴子他们都会用一种方法去洗水果另外一片岛上猴子他们也会用这种方法洗水果。那为什么？是因为岛上这个猴子它连通到了这个整个群体意识，这个群体意识呢虽然时隔
10万8千里，但是他们也会学会这种洗水果的技能，就是一样的。就是说，有的时候你莫名其妙得到一些讯息，是在你晚上的时候在梦里面，那么这个就意味着你的元神跟整个群体意识进行沟通。所以的话，回到刚才那个话题，为什么我们要睡觉呢？是因为我们在睡觉的时候，不光是可以给自己身体的肉体这个休息，而且是可以给身体的万灵充能。充完能以后呢，包括我们的元神，我们的自己的这个意识焦点也可以从高维度获取很多信息，包括什么有一些数学天才在梦里面可以解公式包括有一些这个神医艾德加凯西他在睡梦中可以帮别人这个治病什么都可以的，因为他是连通到他的群体意识或者连通到他那个神明了所以就为什么要睡觉呢？就是因为要补充我们那个气，补充我们那个能量。那我们为什么要补充能量呢？我们这个灵体不断的补充能量，第二天消耗掉，不断补充能量，第二天消耗掉，就这样一个来来去去吧。那么除了睡觉获取能量以外，还有一种方法就是吃饭的很多这种中医养生里面都讲，就是说什么季节吃什么食物，什么季节吃什么食物，什么季节吃什么地方的食物。这个人参灵芝它在深山老林里面就是好，人工养殖的就是不好。为什么？是因为我们这个地球万物接通这个天地之后它从地底下，就地球是个生命体嘛，它会散发出来这个灵体的气，这个能量。这个能量从脚底板往这个头顶升植物也是一样的，动物也是一样的。它们在整个这个环境当中，它们吸收了很多气这种能量。那我们吃这种食物的时候呢，也获取了这种气这种能量这种能量呢，其实是你看不见的，不是说什么元素什么的比如说有些食物是属于这个凉性的、温性的，是热性的，有些食物是湿的这个在中医里面都有对应的这样的表格我也不是专业的，但大体上就这个意思。那么简单来讲的话呢，人吃食物是为了给自己的灵体补充能量，补充这个气这种能量吃什么食物就补充什么能量所以千万不要乱吃，不要反季吃，什么冬天吃西瓜啦这个夏天吃一些这个大棚里面的蔬菜，最好的情况就是跟着这个季节走，这个季节产什么菜你就吃什么菜这是比较好的。然后另外一种补充能量方式就是晒太阳晒太阳，尤其是你光着脚板站在地上，这个相当于接通天地了，这个大地里面的这个能量气就从你脚底板上往上汇总，直到你的脑袋。当然了，并不是说你随便站到什么地方你都能达到很好的效果的，你需要有一定的，比如说心要静吧，你要达到那个频率才能接通天地。你达不到那个频率的话，你心猿意马，天天想着这个凡世间的这种的什么事情公司的杂事什么谁欠谁几百块钱的类似的，那你永远达不到那种状态，可能效果不好。但是即使是这样的话，你在外面光着脚板晒太阳也是非常好的有的时候运动也是一样，运动你看起来这个身体精疲力尽但是你的精力旺盛，因为你的这个灵体都充能了，你在这个太阳下面这个暴汗淋漓的对吧？当然不是说你3伏天出去只是说稍微温和太阳去晒太阳这种状态非常好，可以给你的身体的灵体充能然后你晚上回去再睡一觉，肉体也充能了，这第二天早上起来精神百倍。所以有的人说为什么越运动越精神呢？是因为这个运动可以给你的灵体充能。然后第6个问题就是经脉是什么？经脉其实很好理解，就是既然我们整个人的身体是从脚底板到头顶去充能的充这种无形界的气这种能量的，那一定是有它的脉路的。这个能量流经的整个身体的脉路就是这个经脉。那经脉不通呢，就是这个经脉相当于这个能量没办法流通你身体上某一部分的灵体就没办法充能所以长期以往的话就容易生病所以就是说中医里面讲嘛，经脉一定要通还有就是说，从武侠小说里面讲的打通任督二脉，那这个经脉通了之后，你的能量循环就非常快了，所以的话，你的能力就很强就这个意思。那么另外呢，经脉呢，既然说是它是在无形界存在的，它只是说让你的这个无形界的能量去流通的，你肯定检测不出来，但是你知道它就在哪儿，因为你有的时候这个身上这个某些穴位，你点它就是疼阻塞着，对吧？比如说这个。有的中医给你这个把脉，或者是这个一看你的这个属于经脉不通
啊，它这无形界就是存在的，而且很多神医啊，它是有第三眼功能的，它直接可以看到你的这个身体的这个能量状态，一看，哎，你这个能量状态阻塞了啊，他就知道这儿出问题了啊，基本上就这样一个情况。然后第七呢，就是神明的供果是什么啊？很多人认为这个神明的供果就把这个瓜果、这个蔬菜啊放到这个神明的这个供案上，他可能晚上过来就把这个瓜果拿走了，一阵风就吹走了啊。那是《西游记》里面猪八戒，实际情况不是这样的。你把这个瓜果放到这个供案上啊，神明其实如果说你们这个屋子里面的或者庙里面有这个神明在的话，或者有无形界存有在的话，他只需要拿这个瓜果里面的能量就行了。就刚刚我说那个气啊，它需要这个瓜果里面的气，而不是说瓜果里面这个元素。所以的话，一般供果供过果的这种的果实也可以，人也可以吃，但是呢，你会发现它这个味道啊，各方面的能量就不如那个最新鲜的那么好啊，甚至于说这个瓜果啊，它非常容易坏，那是因为它没有这个气做支撑了。那么既然知道了我们这个身体的构造是由灵体构成的，而且它们需要能量的话，我们就找到一种跟这些灵体沟通的方式啊。当你身体上有一些不舒服的时候啊，头疼脑胀的时候啊，或者说这个精神恍惚的时候啊，你都可以跟他们沟通。当然的话，真的是如果说身体不舒服的话，你该看病还看病啊，找医生去看病，找这个懂行的人啊帮你去看病啊，都是专业人士啊。我所说的方法就是说，在你去看病的同时啊，你也可以跟自己的这个五脏六腑沟通。比如说，你今天白天去看了病了，医生给你开了药，吃完药之后呢，你就躺下来准备睡觉，你就开始祷告，你就说，哎呀，我的这个肺灵啊，或者说这个胃灵啊，你们怎么不工作了呢？对吧？之前我确实太这个让你们费心了啊，天天熬夜什么的，伤到你们了。现在我要好好养养啊，你们就赶紧自己恢复啊。你可以自己这样祷告，这样祷告的话呢。其实他们是能懂的，他们能够听到的啊，然后他们就会更加的加快这种恢复的速度。在这个你在平常医生的这种用药啊，包括医生的这种治疗的这种基础之上，然后你再加快他们自愈。然后同时呢，你生病的话呢，就不要天天玩手机了，玩手机太消耗你的神了，消耗你的能量了。你应该去好好睡觉。闭着眼睛，哪怕你睡不着，闭着眼睛，闭目养神，让你的能量啊逐渐冲到你这各个的这个比如说有问题的灵体上，这样的话，它有能量的话才能自愈啊，是这个意思对吧？那么既然我们知道了整个身体的构造啊，包括能量啊，我们就要想到一个终极问题：怎么能够颐养天年啊？我说了颐养天年，就是说怎么能够让你活得更大年龄，并不是说你去这个强行去这个延寿，而是说正常的这种寿命。比如说你本来注定要活到95岁，那就活到95岁啊，不要让自己的这个肉体啊各种灵体受损啊，这是个终极话题。我接下来给大家仔细掰一掰。那么既然我们知道我们整个人的这个肉体啊都是由灵体组成的，然后呢我们的疾病呢跟灵体息息相关，那我们就要维护好我们整个灵界体系，就是让我们灵界体系不要出问题啊。怎么能不出问题呢？那就是说，一个就是说你保持自己这个能量充沛啊，每天好好睡觉，按时睡觉啊。第二个话呢，你要去学会做一些功德啊，做一些功德回向给一些自己的这个冤亲债主，因为我们的这个灵体是容易受到外灵的这样的干扰的，包括一些我们累世做下来的一些孽呀，包括欠人家的债啊。他们就可能会来找我们。当我们身强力壮的时候，可能别人没办法过来找我们干扰，因为我们感觉不到我们很厉害。但是我们有一天可能会比较虚弱的时候呢，那这些灵体啊就会趁虚而入，来干扰我们。它钻到你的哪个地方，你的哪个地方就出问题了。所以的话呢，第一点就是说你在平时的时候啊，要多做功德，多帮助别人还自己的债务，忏悔。然后呢给自己的这个冤亲债主做回向，让他们赶紧走还了债。拿了能量让他们就走了，这样的话你的这个灵界体系就非常干净你就会相当于保持一个非常健康的灵界体系跟肉体吧。然后第二呢，就保持自己的这个能量畅通就比如说我们经常出去这个旅游散心运动这都是一个比较好的这个方式，因为你的
脚底板踏入了这个地球，相当于接通天地了嘛。这个地球的气这种能量就顺着脚底板往上爬呀，直接到头顶。到天上，然后你的这个能量就循环起来了，它会把你这个体内的这些不好的能量都带走，留下来非常非常经过这个大自然的过滤过的这种能量，非常非常好啊。这样的话就相当于帮你的整个身体的万灵充能了，你的这个身体啊，包括各方面的组织机能啊，都非常非常健康。还有一点就是晚上要按时睡觉，11点前要睡觉，因为11点开始进行胆这种神、胆这种灵啊开始恢复了啊。如果你不睡觉的话，它一直高负载运转，它也没法充能。长期下来的话，你的肝胆呢可能就会这个轻则上火，重则可能会出点小问题。所以按时睡觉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因为在睡觉过程中，不光是你的元神啊跟群体意识进行交换信息，你的身体的万灵也在高纬度交换信息跟充能啊，这是一个必备的。所以的话，你要想颐享天年的话，早睡早起是必须的。你看了很多这个修行人，他早睡早起，早上6点钟起来了就去锻炼身体了，晚上10点钟、8点钟、9点钟就开始睡觉了。那这样的人的话，如果说你长期养成这种生活习惯的话，啊，你不活年龄大都不行，肯定是属于一个这个高寿这样一个阶段。然后下一个要点就是说，既然我们知道我们身体需要这种能量，我们不要浪费能量，对吧？比如说你发愁就是浪费能量。对吧？你非常非常兴奋也是浪费能量，然后你天天去想着别人的这个事儿也是浪费能量，你天天去想着这种公司的乱七八糟事也是浪费能量，适可而止啊，懂得收手。就是公司的事儿、工作的事儿我可以浪费点能量，但是呢，我懂得能够收回来，不要过度浪费啊。这样的话呢，你就可以保证自己能量充沛。还有一点就是说，也要保持善良啊。为什么要保持善良？是因为你不要做亏心事儿啊，不要去说谎。因为做亏心事让你思前想后，总是觉得人嘛，总是我觉得可能会有点愧疚吧，他就会浪费你的能量。然后呢，你要如果说是说谎的话，更是你圆谎的整个过程就浪费极大的能量。然后当你去做一些这种违背你内心的深处的事儿的时候，也是极大的耗费你的能量。你能量一旦不足的话，你身体就跟不上啊。所以就是说，你说长期说谎的人会有什么好事呢？长期说谎的人去极大的消耗他能量，他某些灵体可能功能不足了，某些灵体功能不足了，就会出现一些病变啊，这就是一个这个原理。所以就是说要保持善良，并且呢不要去天天去大事小事啊，天天把自己的这种欲望啊膨胀啊，你去外面买车、买豪车、买豪宅。啊，你够住就行了，你天天去想这些事情，就能量就涣散出去了，你就收不回来了，你的能力，你的这个灵体啊，就没办法去保持它正常的能量损耗了啊。你相当于是一直这个相当于你每天比如说充100毫安电啊，你用了300毫安，长期下去你就都是亏欠的这种电量，你怎么能够身体受得了呢？对吧？那么除了刚才以上几点呢，尤其是人该走的时候，身体比较虚嘛，各个脏器啊，包括灵体，它可能能量就比较低了啊。这个时候你一定要赶紧从年轻的时候做功德，因为这个时候你之前累世创造下来的孽呀，包括欠别人的冤亲债主的债呀，他们那个时候就过来找你索要了，他钻到你肺里面，你肺出问题；钻到你胃里面，就胃出问题，他就折腾你。所以你看很多老人吧。就是该走之前的时候，他各种折腾啊，就是说非常非常不舒服，住院啊，开刀啊，那个时候其实就是你的这个冤亲债主在折腾你。正常来讲的话呢，人如果终老的话呢，就是睡一觉就走了，这是最好的福报。所以的话呢，我们这个年轻趁着身强力壮的时候，一定要好这个忏悔，偿还自己累世的这样的业力，偿还累世的一些冤亲债主，回向给他们。他们拿到能量之后，他们就不会过来骚扰你了，你的灵界体就非常干净。当你很虚弱的时候啊，他们只是过来会报恩的，他不会过来找你麻烦的，对吧？那么既然大家知道身体这些秘密的话呢，我们就要有一些应用吧。就是说我们在各种生活场景中都要应用这些知识第一点就是说我们要守住自己的能量。怎么能守住自己能量？其实就守住自己内心嘛。别看见个美女啊，看见个豪车呀，看见公司人家爬到总经理、副总职位，年薪拿好几十万呢，你就这个内心的小鹿就开始跳了。它一跳的话呢，你就这个相当于你能量就损耗掉了嘛。并不是说我让大家不跳适度就行了，因为我们都是在物质世界里面需要去获取一些物质，但是说不要无度去获取。不要去明知道这个是个火坑你还往里跳，明知道这个事儿多你还往里走，明知道这个生意开张之后就天天就乱七八糟事儿，你为什么还开这个生意呢？
啊，守住自己能量，守住自己内心，保持善良，这是第一点。然后第二点应用呢，就是好好睡觉，按时睡觉啊。然后如果有机会的话，能这个接地气儿啊，穿着鞋在这个有土壤的地方多走走路，晒晒太阳，给自己各个地方充能啊，这是第二点应用。另外第三点就是刚才我说过了，当你生病的时候啊，除了看医生以外呀，该看医生看医生以外啊，你要这个保持休息啊，因为你这个人体的各个灵体都需要能量嘛。啊，哪怕你躺床上很难受，但是你要闭目养神，让自己的能量慢慢恢复。只有你的灵体恢复能量的话，它才能配合医生的治疗，逐渐自己自愈嘛，对吧？啊，别天天这个一生病就玩手机，再打局英雄联盟，对吧？有些人打英雄联盟，一打完英雄联盟，你就觉得整个精力都完全耗费掉，挖空了一样。那是因为你的能量都耗费掉了，对吧？所以都说生病的时候不要玩游戏，不要玩手机，就躺在床上多喝水啊，养神。哪怕你睡不着都行。那么还有一点就是说，既然我们知道我们身体的这个灵体需要能量，需要灵感，尤其是运动员吧，第二天早上起来啊去参加比赛，你头一天晚上一定要早睡早起啊，让自己的能量充能。那另外一点，有些时候考试啊也需要一些灵感，对吧？那这灵感哪里来呢？就是来自于高纬度，对吧？有的时候你这个题明明不会做，你蒙就蒙对了，下意识觉得就是选 A。所以到时候考试之前呢，你一定要给自己充能啊。啊，好好睡觉，千万不要再熬夜了，对吧？考试前要给自己充能啊，考试前的时候呢要静心啊，这样的话你考试就能够啊，这个遇到这种不会的题的时候蒙也能蒙住。那么好了，其实围绕整个身体这种能量啊，包括灵体充能这样的话题很多很多，今天就给大家浅谈一谈。那么节目的最后呢，给大家推荐一个课程啊，上一期艾薇占星啊真人版在线课程啊已经结束了啊。很多学员学得非常不错呀，我给大家念一念啊。水星班当初只是好奇儿子的命运，就误打误撞报了艾薇的课程。当我这个麻瓜刚拿到教材时，对着那些充满远古神秘的符号还在想：我真能学占卜吗？真能学占星吗？我真的能够认识它吗？这种疑惑很快因活跃的课堂气氛打消了。艾薇老师的讲课非常深入浅出，为了让我们能理解这么难懂的字符，记住他的星际旅程，课堂上充斥着明星八卦、政治笑话，老师从业20多年遇到的奇闻异事，我们也受影响，热烈讨论，分享自己的感受。每次课上都到了脱堂，一次几个小时的课竟然没有感觉累。我这个占星小白，平时跟朋友说话的内容，不知道什么时候改变了呢？你刚交的女朋友问一下她的出生日期，我给你把关什么的。你想开店吗？我不是告诉过你吗？你海王星在8宫，不适合做生意。初级课还没学完，已经像模像样的给亲戚朋友们解了10几个本命盘。每次听到哇塞你算的好准呢，我就学着艾薇老师说话量，不是我算的准，是星盘上写的，星盘是骗不了人的。占星其实不光是算得准，就像拔洋葱一样，一点一点的把生活背后的真相展示给你看。我因为跟艾薇学占星，明白了许多过去无法解释莫名其妙的行为模式，比如为什么每次一进沃尔玛看文具，不管我需不需要，比如说为什么一些人看起来很容易的事儿，在另外一些人看起来却要了命的那么难，诸如此类。所以跟着占星女王学占星，发现生活背后的真相，我们都是占星小白，我们一起加油。那么上一期的艾薇老师的初级班已经结束了啊，那么有大部分的学员呢已经胜利的升级到了中级班，他们继续学习去了。那么现在目前呢，艾薇老师空出来一些时间啊，再招第2期的占星班啊，希望大家踊跃报名了。那么我跟艾薇老师商量一下，就是这期占星班呢会有一个早鸟计划的，早鸟价格是1200人民币。那么初级班总共是3个月，一共的价格是早鸟价格是3600人民币啊，非常划算的。你只要在8月到9月之间报名啊，就可以拿到这个早鸟的价格。10月以后呢，就恢复到1个月1500块钱人民币这样一个价格了。我觉得还是蛮划算的。占星老师这个价格还是比较亲民的，非常良心的。每次一节课都脱堂，一脱堂能聊3个多钟头。你见我们一堂300块钱人民币，能脱堂3个钟头，哎呀，这比小学生这个补课都便宜啊。那么学完这个占星呢，不光你可以有一些基础的知识，而且呢，你跟朋友之间可以谈资了，是吧？吹牛，或者说能真的帮朋友解决问题。还有呢，可以根据这些占星的知识啊，给自己重新定义一个人生啊，帮自己家人呐、亲戚啊重新定义一个人生。那么欢迎大家踊跃报名，那个艾薇的微信呐、Line 呢，我打了屏幕上了啊。如果需要的话，赶紧加这个微信 Line 啊。早鸟计划呢，8月到9月啊。好了，广告打完了，我们下期见，拜拜。